成都双流区胜利镇有一位朱镇士，他出生于1900年农历8月初二，是目前成都市老龄办登记在册的百岁老人中最长寿的，被网友称为成都最牛零零后。2月7号，118岁的朱镇士迎来了他的60同堂团圆过年。据悉，目前朱镇士直系子孙后代已超过百人，第六代直系子孙于2018年出生。四川过年有着初三走亲戚拜长辈的习俗，每逢大年初三，朱镇士的上百个后代就会来给老人拜年，全家共吃团年饭。我是朱，我们高祖第五代，然后他是第六代了嘛，然后因为每年我们都要过来跟他拜年，然后还有他过生的时候也要过来，反正每年基本上过来机会还是要，反正倒是祝他身体健康嘛，只要健康就对了，是的。知道子孙们要来拜年，朱镇士早早的就身着绣花棉袄，戴着红帽，坐在院子里的桂花树下等待着大家。回忆儿时的年味儿，朱镇士仍记忆犹新。早上过年嘛，蒸鱼嘛，放点豆豆嘛，放点豆豆那个咸豆豆嘛，就面嘛肉嘛，人家过年。人家狮子弄的那在窝头家家的，人家来个白鸡，像吧，上菜鸡，干风个风风刻在高上，那来人马头跳嘛，跳了嘛人家就走了嘛，他把风风收起走，还要翻舞台，要从多高的房子，早上过年就是那个弄的。小儿媳陈玉华长期在朱镇士身旁照顾老人起居，陈玉华介绍。老人特别喜欢劳动，能自己做的事都会自己做，除了每天起床后去喂后院的小鸡，看到大家在院子中择菜打扫也会争着来帮忙。我是他的幺儿媳妇，今年就要满75嘛，就反过看看全子满了74，他主要是活着我们那年龄呢，心态好，他从不骂人，喜欢劳动，那个呢也不挑食，也不没得过长的人，还有呢，哪个穷呢？越穷呢，哪个越喜欢娘？他不穷呢，不想穷来。由于村里做宴席的厨师放假，今年的团年饭都由朱镇士的孙媳妇唐素华来操办。就有两边姊妹都来帮了忙，晓得不嘛？就我们那个118岁的婆婆，准备了大团年的拜年，初三大团年，晓得不嘛？鸡尾虾、板鸭、凉拌鸡、蒸南瓜、什锦等美食早早备齐，这个团年饭从早上5:30就开始准备。唐素华告诉记者，为了老人，这点辛苦都是幸福的。午饭前，数十位后代簇拥着老人再次拍起了全家福。朱镇士怀抱着11个月大的第六代孙，灿烂的笑容绽放出来。老大家心想好喽。